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我们马上来修一个空调啊。哦，是格力的吗？格力 T 爽，特别爽，空调已清洗16度，它家显示1D啊。现在通过这个外面看啊，不是那个小的，隔壁这个大的它没有转。我们上午呢有人跟我们讲过了，上午讲的是什么情况呢？有耗子。有耗子把那个线咬断了，然后他们自己接起来了，接起来以后现在没有那个冷气啊，我们马上上去检查一下。这个包啊，我是拎到这屋里胡师傅才接手的啊。不是门口，什么在门口啊？你这门口我就接了，喜欢瞎扯。我是很勤恳的人。这个空调啊，非常新啊。你说它新吧，好像15年制造的。2015年11月制造的，还没来两下，没有。那我们看这个上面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上面这个位置被那个老鼠啊，亲吻过啊，亲吻过以后，他们自己把线接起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是它接起来以后啊，空调就不启动啊，外机不启动，马上打开检查一下。像这种空调呢，被老鼠 kiss 过啊，一般都不太好整啊。为啥呢？因为它这个老鼠它非常的讨厌，它有可能 kiss 你好几个地方啊，多亲你几口啊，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，胡师傅？是啊，你讲什么意思就什么意思。好嘞，这个不是空调质量问题啊，我们大家不要觉得我在黑格力啊，这不是质量问题啊，是我们的米老鼠 kiss 了一下 ，kiss。你干什么？下个螺丝有那么难吗？螺丝被卡住了。卡住了？干什么呀？你不用短的起子，真是不知道那个叫啥？哎呦，慢点，先把它下来。这过滤网还挺干净的，这没怎么用。干什么啊？你说呢？你是怕有米老鼠出来 kiss 你一下？小心点啊，别等会儿真飞出来一个 kiss 你就完蛋了。什么东西啊？咱们从那个人就换掉。谁换的？哦，是的，你看这个印子，你看被老鼠 kiss 了，这个 K 的还不小呢。慢点，它这什么温空气也被 kiss 掉了。我有没有查一下，是看这个画的是 OK。没查，来，不要打起来，打表，来，停掉了。马上我们这个测试一下啊，看一下这个它换的这个温空气有没有打了没？打来20K 吗？没有啊，啥也没有。我们现在检查一下线路啊，因为这个老鼠啊，它喜欢光顾这种线路啊，而且老鼠很聪明，一般带电的线它不会有的啊，它专有那种没线的没电的线。哇，怎么那边也是接的啊？看一下有没有。这个老鼠这个东西很可恶啊，它就是专门其实它还很聪明，那种有电的它反而不亲它啊，那种没电的它得在一路啃，也不知道它为什么喜欢啃。其实讲句实在话，如果这种地方啊，应该买个铁棒子给它啃啊，就当孝敬它啊。怪这空调受伤受狠了嘛，它到处线都咬断了，都是接的嘛。那你看，现在我们怀疑啊，是空调没有问题，是线路有问题，是这个意思吧，胡师傅？这个你都知道了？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呦不得了，我都不用上手，我就知道事情是什么结果了，知道吧？哎呦，最终我就发现啊，最终还是线路问题，只要把线路搞定就 OK。这个线也断了，看看有没有接好。你说用桌子啊？慢点，你这刘总一来脾气太大了，你这。这也不够高啊。够高。刘总这2天有点忙，晒得黢黑啊，要不然我刘总还是挺帅的啊。
马上我们换一个这个温空气上脚啊，它这个是15K 的，哎，怎么看是多少 K？ 其实它这个原装的上面有写啊，这个好记。马上换一个上去研究研究，看看它能不能转哦。先接好啊，先把它插到这个管子里去啊，插到管子里去，先不扎，插进去，把它分开。分开，我们来马上开机试一下。啊，开。空调开了，我来看它外接转了没有，因为你在里边你是看不到，当然也可以摸管子啊。哦 ，OK， 非常好，你看又药到病除，又是几百进账哦。冷气来了，外接转了，好好的。冷气来了吧？哦，可以，来了。哇，风大了。哇，这个风这么大。难怪，摸一下管子，你摸一下管子来不来？摸，你摸呀，快摸呀！摸就行了，这叫我摸干什么？我把它凉快一下。我们现在把它恢复原样啊，这个空调啊出现了问题呢，就是这个温空气啊，它也是被咬掉了啊。然后我们更换了一个新的上去，然后把它弄好了。我本来说塞钢丝球呢，大哥非常的自信，他说老鼠已经被他全部赶走了啊，那就不用塞了啊。既然大哥那么有自信呢，我们应该这个恭喜人家啊！这个人啊还是要有自信，活出自信才能活出精彩啊！所以我们那个钢丝球呢也就不赌了啊，装起来就行了。这个空调呢问题也是非常的简单啊，这款空调啊，它就是一个这个温空气啊被老鼠 kiss 了啊。还有线有点乱。哦，线有点乱啊，然后他们自己接的，主要是自己心里没底，所以这个线呢左查，这右查，查来查去呢。这样也方便啊，因为为什么呢？万一你这个线接错了，那可是不得了啊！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啊，下一家见，拜拜。